朋友們，大家好！我今天又坐在野外，因為這裡風景實在太漂亮了，所以呢，坐下來想跟大家說说今天的話題，講咱們中國的啊。其中呢，有一個是中國常州的一個女人，她不是有一個所謂的德國老公嗎？對吧？出事之前，一天到晚曬她的幸福，曬她的那個中外婚姻，然後曬她兩個什麼可愛的、漂亮的混血兒。這個德國老公呢，其實也並不是什麼帥哥，曬出照片我們就可以看到，至少從我在德國30多年的經歷來看啊，這個德國人其實就妥妥一個路人甲。如果在德國街上沒有任何人會多看一眼，可能在德國連女朋友都很難找得到。但是就像這樣一個人，一個德國屌絲，到了常州這個女人眼裡就變成了德國的高富帥了啊。然後呢，每天都曬他的幸福。最可笑的是，那個德文說：“我想做生意啊，但是沒資金，但是因為我是外國人，在中國不能貸款，你幫我貸款吧。”然後呢，這個女人，據說啊，我不知道到底多少筆，據說多筆100萬以上的貸款，所以最後呢，一共貸了470萬。我不知是真是假，有的人說是100萬，但是大部分媒體甚至呢官媒都說是470万。然後呢，這個德國人拿到這470萬以後，捲款跑路，孩子也不要了，他老婆也不要了。然後呢，回到德國之後杳無音信，把這個女的拉黑。然後呢，這個女的作為單親媽媽呢，現在啊帶着2個所謂的混血兒，然後呢還有470萬天價數目的這個貸款，銀行貸款，誰幫還呀？她自己啊！你看，這就是不作不死，這種女人在中國還不是少數。一個是雙標，另外一個是崇洋媚外，就認為凡是外國的，那就是要比國男要好。雙標在哪裡？那就是對待國男還有對待外國男呢，是2套不同的標準，對吧？我們要知道，中國有個陋習，女的很多地方要問男的要彩禮，有些省份甚至天價的彩禮。我不知道浙江那邊怎麼樣啊？據說啊，是据說。網上說的，比如說江西呀、湖南呀、河南這種地方，那個彩禮特別高，動不動就是18.8、28.8、38.8，甚至有的88萬都有，都是男的責任啊，買車買房。你想結婚的話，只能這樣。但是，如果對方是張外國人的臉，不管是黑人也好，還是白人也好，這些所有的硬性要求完全不要了啊，也不要彩禮了，也不要買車買房了，自己甚至倒貼上去，像這個常州女不是倒貼了嗎？对吧？倒貼470萬，就是因為那個人是個德國人或者是個老外。你看，這不是妥妥的雙標嗎？這不是妥妥的那個崇洋媚外嗎？落得這樣一個下場。所以呢，在網上很多人呢說他罪有應得，幸災樂禍。能用幸災樂禍嗎？我不知道這個詞是不是很貼切啊。反正很多中國人就覺得大快人心這樣的結局，真正的不作不死的活例子啊。還有另外一個是所謂的西安麻辣燙女人，不說女孩了吧，女人。西安某高校的英文老師，他不是前段時間有一個英國的一個小伙子嘛，对吧？一個所謂的網紅，我看了有20多萬粉絲，也是一個油管的博主。他利用中國免簽那個福利，就跑到中國去，跑到西安去啊。在去之前，有網友扒出來了，他跟他的網友打賭啊，他的粉絲打賭，挑戰24小時要搞定一個中國女孩。他就這樣說的。然後呢，他拍了那期視頻。就說這個中國女孩有多容易，她就跑到西安去了。我不知道她事先是不是認識啊？說是偶遇，後來我分析應該不算，應該不像，因為呢不像突然沒有認識的人。為什麼呢？從博主拍的視頻來看，那個女的突然就出現了，然後呢就馬上上去打招呼了，好像根本就不像陌生人，應該是原先在網上已經勾搭上了，認識了啊。所以才這樣的，反正整個過程就是這樣啊。這2個人呢，打招呼之後，然後呢就非常的親熱的樣子，就好像熱烈中的男女，根本不像偶遇的啊。這
整個表現那個女的特別的輕浮，然後看着那個男的那個眼神啊，是仰視的，真的是仰視，跪舔的仰视的那種眼神。這個女的英文非常的不錯，应該是倫敦口音，英國口音的，所以我覺得這個女的應該是個海歸，應該在國外留學過，在英國留學過，回到那個西安當英文老師的。然後呢，他們去吃麻辣燙，去那個西安的回民街，有一句話，他說這是豬肉。我不知道啊，因為我去過西安，但是沒有專門去過回民街。既然是回民街，有豬肉嗎？我感到懷疑啊。不過他是這樣說的啊。然後呢，就來到一個麻辣燙的攤子，他們倆吃一碗麻辣燙。然後他們吃麻辣燙的細節讓我感到非常的，怎麼說呢？有點惡心。惡心在哪個地方呢？是那個女的拿着那個碗，是那種紙的碗啊。然後拿着筷子夾一大塊，是一大塊什麼東西，麻辣燙裡面的那種東西啊，夾起來，然後呢送到這個男的嘴裡去，反正表現出特別的親熱，特別討好那個男的。哎呀，我看着真的，我都那個起雞皮疙瘩了，你們相信嗎？我就覺得特別的丟臉。再往下。他們就應該是在街上呢走了，大概到午夜之後了吧，好幾個小時，還去了別的地方。然後呢，在一個有路燈的一個地方，那個男的蹲下去，那個女的呢就跳到這個男的那個肩膀上。哎呀，怎麼能夠這樣那麼輕浮呢？不是說才剛剛認識嗎？對吧？怎麼那麼 easy 呢？男的後來說了啊，在這個油管頻道沒有說，但是在那個男的 Insta。裡面說了，當晚他們就去開房了，而且這房費是女的出的啊，這是千真萬確的。為什麼我那麼確定呢？因為呢，這個英國的博主他在他的 Insta 裡面轉了另外一個人的推文，這個人呢叫什麼我忘記了，瑞還是什麼，還是滿應該是他的網名，是漢字的滿，但是呢，這個文字呢是英文的。或者是翻譯成英文的，反正呢，這個英國博主轉發了那個人的推文，就表明了這個英國博主默認了他裡面說的。這個推文裡面說什麼呢？說當晚他們去開房了，房費呢是個女的出的，男的說2天不洗澡了，但是那個女的不在意，然後就有一段他們倆在房間裡面裸體的親熱的一些畫面。太露骨的，他沒有那個播出來，沒有展示給大家。但是呢，大家可以去想象，在那個枕頭底下，在被子底下，他們倆絕对是那個怎麼說呢？一絲不掛的啊。男的肯定是一絲不掛，女的估計也大同小異。從前面女的那麼輕浮的舉動來說，絕對是自己送上門去，絕對是100%、1000%的肯定。然後呢，這件事情。被那個男的自己捅出來啊，在外網捅出來，國內的有些人或者是海外的留學生看見了之後，把這事情就反饋到國內的各個社交網站，然後呢，全國都知道了，他的學校知道了，最後呢，據說把這個老師開除了。然後呢，這個男的，這個英國男啊，也是個渣男，拍的這段，那個女的為什麼給他拍啊？這麼露骨的東西也給他拍，我也不知道，不明白，這女的是不是有那個表現欲啊？展示自己的身體向全世界，對不对？然後呢，這個男的拍了這段不堪入目的這個視頻之後啊，像 A 片一樣掛在網上，你們想看可以啊。他告訴粉絲，每個人每一次你看的話要$15，光是這個據說他就賺了好幾萬美元，光是這個視頻。全世界都知道了，現在那麼賤，所以從這個視頻，從這件事情，這個博主也說了啊，就是 China easy girl 或是 Chinese easy girl，就是非常容易得手的這些輕浮的中國女孩。不僅是講這個人單獨一個人啊，他是牽涉到全部的中國女性，全部的中國女性都受到侮辱，所以這事情呢，讓我非常的氣憤。你一個人的行為導致了全中國的女性被玷污了，這個損失誰來付？對不對？更可惜的是啊，這個女的開始還不服氣，
在外網發出來他自己直播的那短視頻，大意就是我的身體我做主，我怎麼樣跟外國男拍拖處對象是我的自由，他就這個意思，多囂張啊！ Chinese social media is so crazy about me right now just because I'm dating with a white person. Let me tell you what happened. A while ago, I filmed a video with a British creator. I think it was supposed to be a simple video about dating culture from Westerners and Asians different. It's nothing crazy, just a date. But for some reason, that video exploded from YouTube, across Chinese social media to Twitter, Bilibili somewhere over 20 million people saw it at anywhere like a cancer. Oh, and overnight, everything changed. And everybody cloning me, hate me, judge me, they calling me hot pot girl. It was only because I have a bowl of hot pot with the creators in the video. It makes a unique hashtag just for me, and they get treated from one video. No, every Chinese know me, hot pot girl. According to them, allegedly they're in my comment section playing around, posting gifs to judge me, making jokes, trying to make everybody hate me, and even trying to find my family dress. What's wrong with you? I couldn't even find one positive comment right now. It was so crazy. Most of them never actually watched me, and I've never been active on Chinese social media platforms. I make contents just for natural Easterners and Westerners relationship cultures, but sadly, mainstream Chinese men really favors my content. This thanks you all my loyal friends always standing with me, and you still can find me and subscribe to my service via link in my bio. And for people who don't like me, still thank you for coming all the way from China, get Instagram, Twitter, VPN, and fight me accounts, judge me. You've made my life fun and vibrant, and this has meant the world to me. Are the greatest support as far. Well, thank you. 现在搞得全世界都知道了。我认为啊，对中国女人、对中国女性这个形象是非常大的一个玷污。我真的感到非常非常的气愤。每个人家庭里面都有女性啊，对不对？他们不是那样的，但是就是少数几颗老鼠屎打坏了一锅汤，这点让我感到非常的气愤。唉，不过朋友们，像这类女性在中国啊，就崇洋媚外的女性，在中国不少，真的不少。因为我有朋友，他们到中国去，稍微年纪不是特別大的，稍微有一點點姿色的男性啊，在這些國女的眼裡，就是外國的帥哥，特別有吸引力，主動貼上去，主動呢跟人家加微信或是要其他的聯繫方式，好，日後呢跟人家聯繫唄，對吧？或者到酒吧去。可能一瓶啤酒就解決了，當天就可以去開房了，而且這房費還是女的幫出的，倒貼上去。為什麼？還不是崇洋媚外？我來分析一下，有原因。像這類女性一般都是20歲左右、30歲左右，對吧？20、30歲，他們的父母一般是50到65歲、70歲左右這一代人，50到60、70歲這一代，或者這一代半中國人。他們成長的時候，剛好呢是中國特別貧窮的時候，就是崇洋媚外的那一代人，就像我一樣。如果我不出國，沒有在國外幾十年的經驗，也許呢我也是個崇洋媚外的人，但是我已經祛魅了。但同樣的，與我同類的、同年齡的人，年齡相仿的人，這些中國人很多人，我可以告訴大家，還是崇洋媚外的。一談到中國，一談到德國，就想到德國是一個多麼發達的國家，德國人多麼嚴謹啊，德國汽車怎麼樣啊，對吧？德國製造的質量就代表了那個質量的代名詞，就是質量絕對要比中國的質量好，所以呢，它賣的貴啊，價格高是有它的道理的等等，還有什麼油紙包呀等等，對不對？就這樣子。然後，不僅是他們的父母是崇洋媚外的人。然後這些大學生的他們的老師是不是也是至少是有30幾歲，但是少，對吧？大部分可能教授啊
都是像我們這個年紀的人，也就是50歲左右、60歲的人，这些老師有相當一部分也是崇洋媚外的，也就是從中國的教育來說，還有從中國的家庭來說，都是崇洋媚外的背景，所以教育出來的這些人，大部分人或者很大一部分的比例吧，是崇洋媚外的，对吧？這也不奇怪。所以呢，我們也不能光怪呢中國的有些女性崇洋媚外，那個整個大環境很多人也還是這樣。也就是中國的教育，從家庭啊，從社會啊，從學校來說，都出了問題。還有，我還要吐槽一下，中國的官媒不僅是自媒體啊，官媒也存在崇洋媚外的這種趨勢啊。舉個例子，我發現社會當中，以前我在視頻也提到過，就是中國的官媒也在正面宣傳，是宣傳呀，鼓勵呀，所謂的洋氣。還有混血兒，認為啊混血兒就要比本國的人要好看，就這樣。如果你不信，你去看看央視，它之前我幾年前也看過不少這樣的一些什麼脫口秀啊，或者是其他節目、綜藝節目，就這樣子。一碰到有個人，比如說他的老婆或者他的老公是外國人，然後呢有小孩。那個主持人一般會說啊，這個混血兒多漂亮啊，怎麼樣，或者多洋氣啊。社會當中很多人也說洋氣這個詞，洋就是外國的意思唄，對吧？洋氣就表明這個人要比人家舉止來說要更優美或者更高級，對吧？所以我是很討厭洋氣這個詞的。同時呢，我想聲明啊，我本人絕對不反對涉外婚姻，不反對你外嫁也好，外娶也好，因為那是個人行為。但是如果是官媒拼命的宣傳、美化像這種什麼涉外婚姻，或者美化所謂的那個混血兒，我就覺得不應該。可以默認他們的存在，但是沒必要去一天到晚去宣傳呢。德國他從來不會這樣去正面宣傳所謂的涉外婚姻，或者是宣傳混血兒，不會的，因為人家有這自信。中國人為什麼去宣傳？連官媒都去宣傳，就表明了在很多中國人心目中，包括这些編輯、官媒的編輯、官媒當官的人，他都有這種傾向，就全國從上到下都有這種風氣，所以我們也不能光怪那幾個這少數的比例的女孩，她們崇洋媚外，她們那個倒貼上去，因為你整個大背景啊、大環境都這樣，所以這點我感到非常的悲哀。還有。我有一個朋友，他也是在歐洲某國。他說，他單獨回國的時候，不管去哪裡，他的待遇都非常一般。但是，他有幾次帶了2個他的朋友，年輕的小伙子啊，20多歲，又高，長相都還不錯。然後呢，回國的時候，全程受到超國民待遇，全程啊，很多女的也過來誇讚他們，想要他們的聯繫方式。但是呢，這2個人他們是同志，就這樣，就說明啊，我們很多中國人給外國人，特別是歐美長相的外國人超國民待遇，這我認為呢，不是好客，不是有朋自遠方來，不亦樂乎。如果是真的這樣，我覺得沒病。但是呢，如果是因為他是外國人，就給他特殊的待遇，還有。我發現啊，有不少中國人還幫人家買單，什麼車票呀，或是那個滴滴打車呀、網約車等等，都幫人家出錢，還有咖啡也請人家去喝。我覺得這種沒必要，真的沒必要。我覺得這樣的人是有病。如果是你認識的朋友，你想熱情一點，我覺得可以。但人家陌生的人，你還幫他這樣，我覺得有點超過了。為什麼我這樣說呢？我在國外。不管在哪個國家都好，我從來沒有遇到過，比如說我去喝點什麼東西，我去吃頓飯，人家老外幫我買單的，從來沒有遇到過，也從來沒有遇到過發達國家的，比如說德國人，請我如果他不認識我的話，請我到他家裡去他的花園去坐坐，去他的花園裡面，去他家裡面吃點東西，從來沒有。而且在德國甚至這樣啊。一般啊，如果是他沒有一塊牌說這是私人領地，禁止入內，
如果我看見這塊牌有的話，我肯定不敢踏入半步。如果沒有這塊牌，我也不敢，因為我知道德國的法律是怎麼樣的，然後德國人对自己私人領地有多麼敏感。你別想他邀請你到他家裡去，你想踏進他那個花園呢、草地半步你都不敢。如果你膽敢這樣踏進去，人家可能馬上報警，都有這個可能性。還有那麼熱情要邀請你怎麼樣，絕對不可能。所以我就覺得哈，就是外國人對中國人怎麼樣，就是在國外的中國人或者華人、亞洲人怎麼樣，就是一臉的嫌棄，或者就認為你這個人呢就不能侵犯我任何的私人的東西。這就是外國人對中國人的待遇，或者外國人对其他国家人的待遇。而反觀外國人到了中國，為什麼中國人特別的熱情呢？已經超過了有朋自遠方來這種概念。我認為中國人熱情好客已經過分了啊，也是一種民族不自信的表現。我認為不亢不卑就可以了，沒必要去討好別人。中國怎麼樣，是好是壞，國家發展的怎麼樣，人家外國人看得見，對吧？你的國家很現代化，然後呢到處都特別乾淨，難道人家看不見？到處都很安全，人家也看得見。真的沒有必要對人家過分的熱情，否則就是民族不自信的表現。中國已經很不錯了，告訴大家，沒有出過國的真的應該設法花幾千塊錢出國去看看國外是什麼樣子，不要專門去那個景區，因為你光去景區看不見真正那個國家怎麼樣，你就去当地人居住的地方去走一走，像當地人一樣生活呀，看看人家怎麼樣的，這樣才能祛魅。沒必要我們到了2026年還認為所有的什麼歐美人都是什麼發達國家人，老認為呢人家什麼很多錢。到了中國，好多人其實都是屌絲，可能很多人呢要湊錢才能買得起那個機票。為什麼我敢這麼說？因為在德國，我相信長期待在德國人肯定也同意我的想法啊，同意我的說法。在德國其實會有這樣的一種情況啊，比如說某個德國人舉辦生日聚會，邀請他的一些朋友親戚呢去他家一起慶祝生日。過生日人可能會說啊，你們每個人呢都帶一份自己做的東西來，蛋糕也好，沙拉也好，或者是一份你覺得拿手的菜也好。他也可能說啊，你們什麼都不用帶來，到時呢你們每個人donate一點，就是給我一點錢，贊助我一點。因為呢我準備比如說這個暑假去中國去旅行，或者這個暑假我想到什麼地方去度假，我的錢不夠，然後呢請你們贊助我一下。真的有這樣的，像你众籌去外國去度假或者去遊學，德國像這種還是蠻常見的啊。人家沒有錢啊，我們為什麼要跪舔人家呢？對吧？不亢不卑，剛才說了就最好。在中國，我看見老外，如果他不是我的朋友，我絕對不會幫他買單，絕對不會。我可能幫助他，比如說他不知道路，我可以給他指路；他不知道怎麼買車票，我可以幫助他，教他怎麼買。但是呢，付錢你得自己付，這是我的那個底線，因為我在國外沒有受到這樣的待遇。那好吧，這是今天我想要說的，感謝大家，我們下期見。